Hello， 所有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看《福氣來咧》，我係 Rita 林玉天。你生活當中哦，萬事萬物都做得有當到嘅靈感，幫你變身創作嘅題材。今日好書嚟推薦俾大家，你強下來讀咧繪本哦。咧繪本當中呢，做得講有家庭嘅感情，還有有大自然正嘅風景，實實來分享今半日嘅題裏邊係繪本創作家莊小玉先生。先生好，玉天好，各位大家好，我係莊小玉，我今日從台中來，我從細到讀書，一直都在新竹，今日當開心的兩位。哇，先生好，今日當歡喜哦，做得看到我新竹嘅香氣，很高興見到你。所以家先生講從細至地新竹新布台嘛哈，可見呢你嘅創作是係從你童年來嘅。今日同大家分享，小玉先生帶了幾3本嘅創作，有3本書嗬，有本係文化部推薦，有入選台灣文學館嘅了。推薦嘅圖書，香港呢因為了金燈獎啦，等等當多嘅獎項嗬，是因為了數地圖了圖文並茂，所以今半年嘅你係視覺跟聽覺的饗宴啦嗬。長先生先嚟同你分享，你看到了第一本作品好咧，阿公嘅玻璃店哦，先生了書文圖全部係你自家嘅，好，自家寫。自家寫嘅文字，自家畫嘅圖哦，嗬！你看到咧，按樣人嚟咧質感，你係變化辦法，哦，辦法嚟做嘅嗬。咁樣會寫阿公嘅玻璃店，應該阿公正經開玻璃店喎。係我讀書嘅時間，我在新竹市鎮就吹玻璃，解擺家下新竹向上。韓國嘅青草湖嘅動動園做玻璃，我們有去上過這個課，是有一擺我好像講到社會課嘅玻璃工業，去戶外教學，參觀博公館和玻璃工廠，突然我覺得我看了很感動，所以我就想把這個故事寫下來。哇，其實講到玻璃，我都有感覺，因為從細呢，我爸爸佢係做玻璃嘅，我屋企有開過玻璃嘅工廠。以前後來冇技術，你係專心變成下場觀光嘅工廠嚇。從呢本書啲度講嘅，阿公佢頭擺做啲傳統嘅工藝，用百年到後台撈佢專心哦，我就非常感動，是從玻璃咁少嫩，做得要當到係形式來變化哦。所以先生做得。讓你分享一下呢本書嘛，特別係兩本大家睇，好唔好？好，我念幾頁哈，我自己很喜歡的那個哈，快寫，暖暖的，一年到頭都暖烘烘的，我的家和別人的家不一樣哦，因為我的家是玻璃工廠，爺爺奶奶每天都很忙。嚓嚓嚓嚓的聲音永遠不會停止。哦，嚓嚓嚓嚓你乜嘅聲呢？有時候爺爺會和我一起吹玻璃，我的臉長得多大，玻璃就吹得多大。我也好想和爺爺一樣，吹出好多好大的玻璃瓶。爺爺也做了好多玻璃公仔，會唱歌的藍色小鳥是爸爸小時候最愛的玩具，現在是我最好的朋友。哇，很甜哦！看到你我知道從聲音嘅角度來講，你係阿公嘅玻璃店，所以聽你阿公強下來享受兩人講咧，阿公老孫嘅咧時講嗬。從那蓋蓋啊，沒從那玻璃，那個蓋蓋從噴玻璃，好像在吹氣球一樣。原來係按到嘅快樂，通往落去噴落去哦。呢本書最後咪係甜甜嘅結束，不過東岸又都有曲折離奇，係嘛？係東岸是嗰家玻璃工廠，就是爺爺有一年就生病了他就沒有辦法再工作，所以那經過那個家庭會議
爸爸妈妈就决定回来，就是再把玻璃工厂的工作再继续下去。哦，所以先生其实了本书地图讲到产业的吼，韩国我发觉，了个产业基本，因为爸爸妈妈伫外地做事，其实咱阿公阿婆穷下代。嗰種爸爸媽媽轉來以後，改變幾隻家庭，幾隻家庭變到很難煩惱一樣。唐公先生寫安樣嘅內容，係因為你自家教嘅學生可能沒有安樣所謂嘅教台來教育社會嘅安樣嘅情形，係嘛？就是因為都教育界當久了啊，我覺得那個小朋友的第一個教師是家庭啊，他的第一個老師就是父母啊，所以我會覺得那個家庭對孩子來講動窮擾。哎，他的家庭如果很安定，小朋友的心就會很安靜，所以相對他在學習的世界啦，他會學習的下專心，學習的個成就會比較好一點。那個大概係921東勢地震以後，那很多就是隔代教養。那因為學生呢，很多都隔代教養，有時候鼓勵一啲學生啊，所以我就下一集，其實同爺爺和奶奶一起住，呢件事情係當幸福嘅事情。其實未當好，因為阿公阿婆有爸爸媽媽唔曉得咧，係個智慧哈，他可以教給小孩。冇強用嘅愛啦，成日係講學會享受，學會感恩。呢一種養分其實吸收得到。係，從我去香港啊、或是澳門啊，有時候去分享那繪本的世界啦。那個小朋友講，台灣的聲音很幸福哦。明白。佢講爸爸媽媽摸做不開的世界，做得同阿公阿媽窮下大，佢就做動好啊。記得啥？如果阿爸阿妹摸出不開的世界，他們要跟義工啊，跟保姆在一起。有時候會語言不通嘛，所以或者是隔閡比較多，對，所以他會說台灣的小朋友很幸福哦。你係咪係冇共用嘅意見哈？不一樣的反饋。對。像看線上嘅書，我知道圖文並茂，韓國哇，原來每一種產業啊，幾專業啊，韓國唔係講繪本是做得發到電影下好看甜甜，你每一隻專業嘅步驟都會落去做調查，韓國會發到咧當細緻樣出來呢。像你是又做了玻璃嘅咧工人，我就當神奇。因為我愛寫繪本，我會去田野調查，或是去更了解佢個玻璃嘅生產的個過程啊。我覺得，除了講故事以外，還有一些知識性的東西，同小朋友分享，我嘛起到動蟲擾。所以，呢個過程係我去田野調查或採訪的過程裡面哈，得到的一些知識，我自己咪起到自己進步動到安尼了解安尼玻璃嘅製作嘅過程。係，先生從你做一本繪本啊，聽講你係上超過2000種以上，係冇了解一項產業。係，因為該到動東西，譬如說乾鍋，你可能從小你也冇看過，你現在拍的些該照片，還有噴玻璃嘅該情形，還有佢該玻璃工廠嘅該擺放的該位置啊、動線啊，你全部該環境你都要很清楚，所以懂了解。所以我都要去拍動作照片來做輔助安尼。所以呢，呢本書我看起了以後，你是會了解講，原來傳統要做玻璃，用半年沖涼顏料，原來玻璃是細沙，不給變到少嵌構圖、嵌泥土，給乾鍋來燒到變玻璃膏。樣做的開始坤啊、塑形啊。對。佢塑好形之後，它要冷卻，要冷卻之後。那有些粗糙的地方，還要用水，高溫的水把它磨平。哇，很神奇哦！所以
看一本书，但想看佢嘅故事，韓國看佢嘅圖動講，韓國了解有知識的，你係咩做教育，是咪思考講，樣板你老了都有知識，全部變落去。你因為你都該教育工作嘅該現場當叫，你都知道倆嘛當重要，該嘛當重要，所以你是想講，樣板你要給變到日本繪本裡面，它除了有故事，有介紹該玻璃嘅產業，韓國玻璃嘅該製作該過程，然後從該產業從走實用該玻璃，一直演變成觀光農場，兩埋就是波公館裡面很多就是這種轉型成為藝術的玻璃。你故事嘅脈絡哈，看大家可能安講嘅你發生哈，到底咧係樣板發出來咧呢？等下哈，到陣咧，呢事情小肉線上同大家來分享咯。大家轉到復起來咧，Rita 今半年喺節目當中，嚟大家分享倆小肉先生倆3本繪本，用辦法來做嘅圖啊，本是咪係先生自家創作嘅啊？好，再次嚟分享先生好，先好，大家好。哇，先生冇簡單嘅，因為我寫出好嘅內容，好嘅題材，再個咧倆辦法完全是自家一刀一刀咁開，漸答答演都冇簡單，大家是當好去講辦法嗬，你講到藝術，講到繪畫嗬，其實當到係學問，你係哪一行嘅，你專業了。原來辦法還有分做幾種嘅方式。係，因為各種嘅故事嘅內容冇共融，所以我知道，譬如說爺爺玻璃店，佢個地位嘅機器啊，個東西動到，我知道個線條動重要，所以我會用了凹板來做。上個爸爸嘅友善茶園，佢係茶葉要長得好，動到水汽啊、水分啊，所以我是用水印木刻嘅方式來做個呈現該水汽的那個茶樹生長的那個情形。該阿婆嘅燈籠樹呢，該描寫我家鄉信步該九降風啊，那個九降風在秋天來的時候，該陽光還有該九降風凍降，所以我是用油印木刻，用2種顏色按版畫重疊的時候，來產生該第3種的顏色，我起到了表現該陽光感覺很棒。所以各本書會用不同的版畫，係因為佢嘅故事嘅環境背景不同，所以採用不同的方式來製作，都用心嘅設計哦，像一啲先看到咧阿公嘅玻璃店，頭先你有看啲故事哈，你有了解，所以從安陽英貴家有當到嘅細節，是係用凹版嘅方式，樣板用按照凹版，你看到該當到不同嘅質感，譬如說該小孫子嘅褲，你再紮圓圈，還是以那該圓圓嘅小點嘅該貼紙來搭嘅。像倆木頭嘅房子，那是那個表林莎用人做嘅木工，搭嘅桌子嘅皮啊，那是拿來貼起來，然後從倆屋頂啊，個屋頂瓦片嘅感覺啊，那是用嘅樹脂白膠啊，用喺上面發，所以佢會產生凹凸不平。還有倆當到黏嘅個衫啊，你會看到不同的圖案跟花紋，那是去文具店簽當到嘅冇共融嘅質感，嘅紙來搭到呢一種嘅嘅厚紙板蛋糕，全部搭好以後呢，我是用油漆嘅刷子，然後用力用嘅黑色嘅油墨，同佢愛把顏料擠到那個凹縫裡面去。最主要是把顏料都擠喺縫隙地度。係，呢個啲毛筆咪俾高度嘅油墨啊，我是用個報紙啊，慢慢嚟出嚟。
啊，就做唔得强用力哦，强用力该凹下去的地方就会不出来啦。所以慢慢摸，慢慢切，慢慢切到通，它摸需要的黑色的地方都去切枪。所以当温柔、当用心的对待。对，慢慢做安尼。所以讲到凹版的办法来讲吼，其实是结构的线条当多，质感较多安尼。看起来佢的立体感的当吼，变化较多，变化多。所以佢咪算是一种综合媒材的创作哈。因为它的形式里面算我们要应该凹版凹下去的地方，所以我们全部归类做按照凹版哦，做得用一个上的方式创作，伊会了冇强用的质感，对，你也去轻动到冇强用的质感来贴。哦，你是阿公嘅玻璃店，佢用了凹版的办法的方式来做。还个另外有咧阿婆嘅灯笼树，乜嘅係燈籠樹呢？你是係乜嘅？旗啊，會做得做旗標。阿婆嘅燈籠樹係愛個幼兒啦，愛去巡堂啊，是看到該上面這些小朋友該念國語課、幼兒課，按照熱鬧的小鎮啊，就是講佢假日啊，他家爸爸去進步啊，看該視頻啊，韓國視頻條啊，其實當簡單的介紹安尼。哦，我覺得我該進步當這樣呢，當這樣哎呦，該空氣中都該秋天的時間，不只是陽光很漂亮，韓國該樹擋傘啊，上面就在的小燈籠呢，然後空氣中還有甜甜的該梅頭呢，我覺得那個景色啊，我想呈現給小朋友看，所以我就採用了這個油印木刻的方式來做。油印木刻，也是所謂的凸版，凸版。所以先生，你看到吼，剛才講到兩種色，然後佢重複印下去會產生第三種色，是黑咧，黑啊，好，給有一種暈開的感覺。該是黑。比如說，你看到旗兒就三色，或是四色哈。韓國泥頭有一色，應該是四種顏色。我是先通該啲木板當過哈，先通該淺的顏色先刻掉，然後再滾一個深一點的橘色，然後再局部刻掉一點，然後再刻最深的，然後再刻，然後最後留下那個。泥頭跟咖啡色是最後的一道，所以一張柿子顏色有四種，我可能是銀絲白，邊看邊印，所以我該到最後，這個就叫做絕版複刻，是係講刻好以後呢，我是一代表我聽，因為這個印唔錯啊，是沒有辦法了，所以這個。重新再刻一張，所以它這個叫絕版複刻，這樣。因為佢哋所有的法師有一種標哦，你係一片刻一片印，抄一片刻一片印啊，兩種是當身其實。兩百年。是講兩種可以來當牆哈。乜解冇強咯？是的啊，因為佢嘅聲音係安尼當看當過啊，安尼佢嘅竹籃啊，該線啊，引動喺度柿子誒，頭前人潮啊。旗兒用嚟當本嘛。對，我一刻下是咪習慣安尼看啊？旗兒該籃啊是變到旗兒當到該旗兒，結果全部引後來發現，那個旗兒從一張一張掉下來安尼啦，沒有那個籃子的線撐住啊。所以沒辦法，就只好再刻一個這樣。那這個也是珍貴的，這個唯一的這個凸版，就是絕版複刻，是為安尼你看唔出來細節是不？這個來個來啦。所以線上啲做特種圖以前哈，還有可能要寫動到人家手稿，因為都會寫到動搖，我記到動搖講，我乜解細節做哪隻步驟，全部係動詳細嘅。對，因為譬如說
我系做系绘本，我系17页穷下人，所以改人的过程，我可能人的皮肤色，我是1到7页皮肤色穷下来人，俺也色人会穷容嘛，我先把皮肤色先调好，可能又到页数地步，可能冇黄色，可能2日就要黄色，所以我啲下会。人物嘅色，耐記種生日，所以我下部記得當清楚，冇一部唔記得，冇會亂睇，冇會亂睇，冇我是冇人道嘅人，窮下人，窮色做一擺人嘅因為要色差，錯，學到咧。哇，老師好細心哦！所以你係用凸版嘅方式來做咧阿婆改訂龍書。你本書嗬，啲讀東升詞嗬，你阿婆突然順去清薄寫清到咧起病咯嗬。但最尾呢，你來介紹咧阿爸嘅釉閃擦染，你係用凍豆水來染咧，那麼解？水印木刻哈，因為愛寫時間。我講沒有擦染，不過你下幾個說個新布lau個讓我高改處，不過你下幾算卡低海拔，你下低海拔就是下冇得個種，所以大部分你下變到高山茶，冇是鹿谷個烏龍茶哈。那因為我也寫了這個故事嘛，系統當到茶農高流搶高。好後來才發現，該擦染凍奶泡，長得比較厚，它要長得慢，所以它溫度很低，韓國那個水汽，它種植的地方的水汽要很足夠，所以我覺得那個我嘛試去擦染看過，我去到該擦染那個水汽啊，那個霧氣啊，會很感動我，會想到小時候，所以我始終呀水印木刻，我去到該水印木刻哈，芝麻濕濕啊，然後有一些渲染的效果啊，我覺得都有啲擦染的感覺，係有個擦染感覺，還有泡茶、喝茶那種感覺。又滋潤的感覺，所以我是會用啲水印木刻，水印木刻，哇！線上介紹了3種冇共用辦法的方式，哈，每一種都有啲細節啊。等下到咗咧，線上有請到嘅故事，可以同大家來分享哦。大家到咗咧，福氣咧嚟繼續來談小玉先生哈，教你看咧水印版畫哈。先生今日頭先講到，阿爸嘅有閃擦染哈，加有阿公有阿婆，你也有阿爸哦，是擦，可以咧是當食材哈。所以先生喜歡哪個？今日講水印，水印木刻，係水印木刻哈，你有係哪一種方式？係製作嘅方式係用辦？比較像該日本的浮世繪，所以給幾濕的印，還是不要印。貴重濕，好像用宣紙濕的這樣子。對，放下去印哈。就是印之前就聽剩刻板嘛。那我這個採用了多版的套色，是嚟講一張色套，還用一張個變啊，比如說也係阿爸嘅衫。一種色水是一種變啊！你認為擦染佢通啲係色隔下染，所以我做啲強下安樣子。唔會染到是係，唔對染到是到啲。你擦染你入咗要到擦水，入咗要到下切嘛，所以你就隔到切咪入咗。你咪係阿爸嘅衫嚟嘅圖文啊哈。然後然後之後從啲係遠山到天空嘅用嚟辦啊。最你全部寫然後以後呢，最尾是來套啲線稿。這個線稿，啲線稿比較難刻，你一線油啊。先生講邊個兩度當好呢？每一種色水哈，佢做唔得檢查是
肥的嘞。系啊，所以为俩从俩封面俩照，就很爱提词语，释然的结果，发现呢，该过程地步啊哈，我差不多失败了30-40种哦，最末让印成功，因为该水汽啊、水分的拿捏啊，你可能印到那个时候，你两位抓得很刚好啊，然后湘西黑。摄影到动酱呢，最末一定要套这个线稿的时候，对，没有对位好，摸时还该纸张大小干湿摸穷了，因为只有粘起去，所以为失败率为下高的。所以每一种创作的方式都动身去，创作出来的结果没摸穷了，看起来视觉效果是摸穷了，都动好看的。所以线上你也创作了3本书哦，哈，每一本书。非常都动好啊！哈，该今日咪要长线上来到节目当中，特别推荐一本书本大家系么？你说你了带呢，就希望线上推你推荐，让向你也当上的10个出良的作品以外，推荐本所有观众朋友改了绘本。那也系日改这个日本北海道作家，佢是带到北海道。佢嘛冇去东京，冇去法国，冇去巴黎，或是英国，学习画图。他一辈子都待在那个北海道嘅家乡。然后佢咪系中学老师，佢教你是人年，然后差不多咩，是当时人开始创作。佢嘅主题全部以佢北海道，不过佢系以动物。嘅动物有乜嘅狐狸啊、花栗鼠啊，好，或是啄木鸟啊。为他的那个主题的背景，所以他觉得很单纯的、很简单的去呈现他在地里面他很有感觉的事物，来做他的创作的那个立足点。我觉得他给我的影响就很深，这样子，就是以生活的经验为出发。像先生创作了3本书哈，大家有发讲冇，老家庭有关系哈，无论系爸爸妈妈、阿公阿婆啦、成员呢，韩国老台词人有关系，韩国老也动这样的产业有关系，韩国地图也都系老信主有关联噶，是让你写生发的进步。因为我小时阵，我爸爸创为大动作的书，韩国漫画书。韩国该杂志，以前叫做王子杂志，然后漫画像刘星清那个漫画我爸爸会带很多回来。佢上去安布拉，佢是会走，佢当会走该标本啊，佢是下班之后佢会走标本啊。你是都给旁边啊，砍树啊，很安静啊，然后去给翻啊，给啃啊，然后有很多想象啊。所以我就很感激，就是那个时候的阅读的培养啊，就是我爸爸就是他会给我们一个这样阅读的环境，所以从小就种了这个种子。很幸福哦！韩国我嘅中家下，我拄到一个当好一个美术老师佢常常会花20块或是30块，同来买一张作品。卖念作品，所以我就觉得有被鼓励，对，而且有成就感，对，所以我才会因为这样，所以我去念了新竹师专美术课。所以是开始走行了艺术。艺术两条路嘞，一起走进哈。所有朋友看到 Rita 身上有表一种这样来图哦哈，根本呢大家有福气。你哈，你说我们是抢先看哈，在线上头你分享好消息，你咪系发一种产业不？就是今年4月参加该高雄该绘本奖啊，这个得了好手奖，所以最近就是用以那个台湾的该早期陶的制品为背景，所以你系绕炒你的版画，同样是3种美模穷绕所以他用的是另外一种平板。可以改天我们再来分享介绍。你系平板，你系3个的平板哦，吼，系板板，没 iPad 平板。讲到了吼，线上没有分享过啊，你也成日吼看所有的3C 的产品动动，
像是你自行动家又动到吸收，不过呢，你做在点情下来接触了这种艺术，打开你的五感，感受这些美感嘛。对，所以我觉得参加啦，和家庭的亲情关系的稳定性，然后我觉得莫是美术美感的教育，我都觉得从小本家的声音又得两种的养分，我觉得当重要的。该线上教过很多学生啊，哈，记得有本你嘛该回馈。哦，因为我印象中深刻还是一个爸爸，他从小就是上过我的美术课，结果他就会利用暑假，他特别把孩子从新竹送下来，他讲，我写时间哈，就按好搞的时间，跟着张老师一起有一些美感的学习。他觉得虽然他现在没走有关画图相关，不过佢讲该经验哈，儿童的童年嘅经验当重要。佢讲一个是亲来本嘅声音，嘛又安尼嘅经验，所以佢特别到新竹哈送来。韩国一摆我去在台北三创演讲的时候，我突然看到一个声音呢，就是我提东西告诉提验的我学生家长。突然间，家来同家妹穷下来听个讲座，我觉得这声音同家妈妈长得好像。妈妈係細聲語教過嘅，你看你嘅學生睇你，突然間聲音其實咧睇，哇，嗰種感覺當感動嘅。是講雖然台家分在不同地方，可是因為這個大家又會接觸下，所以線上你除了看了3本書哈，已經刷了好多次哈，好再刷好多次。香港年代了寫新書，發表咧，是講因為啲過程佢係送草稿，我把原始的圖已經完成了，還要去跟出版社討論，看這樣的方式。OK 的，大概就預計就是看年底可不可以出版了。當期待哦，咪希望先生按3萬創作本，你要按有機的啲故事內容，韓國化做得欣賞哈。期待先生有很多的作品，為了做得喺節目當中同大家分享，好嗎？謝謝玉婷，給我這個機會，可以跟小朋友一起來分享我的創作歷程。很讚哦，希望先生，謝謝玉婷。今日談到咧，小先生分享，無論係佢自己對咧產業、對家庭、對大自然嗰種嘅熱情哦，韓國佢嘅感動吼，來分享俾大家。咪希望所有嘅咧家庭做得突然間嘅強下來感受咧，你身邊是當這樣嘅東西哦。今日再次希望大家嘅收看，大家繼續聽你先生來做認同了，希望大家早嚟了。